是快乐的小青蛙。早上好，小青蛙，你的歌声可真好听啊！谢谢。你的房子盖得怎么样了？快盖好了，就差屋顶了。祝你早日盖好自己的新房子。哎，小喜鹊、小青蛙，你们都在呀？山峰，你的妹妹呢？她呀，说是跟蝴蝶妹妹学习跳舞去了。大家早上好，蜜蜂哥哥，我今天和蝴蝶姐姐学习跳舞，太开心了。知道了，真乖。什么声音？在这里。这个阿笨猫今天就知道睡大觉。阿笨猫哥哥，快起来呀，和我们一起玩吧。让我来叫它。阿笨猫，有好吃的蜂蜜哦。在哪儿呢？阿笨猫哥哥，你只有听到吃的才会起来呀。阿笨猫，你为什么天天都在睡觉啊？哎，我每天没什么事做，太无聊了，不睡觉还能干嘛呀？你可以和大家一起玩啊。难道你就没有什么爱好吗？嗯，我有爱好啊。是什么呀？睡觉。哎，阿笨猫，有很多有趣的事情会让你感觉到很快乐的。对啊，阿笨猫，你和我们一起玩吧，你就能找到快乐的。这多没意思啊，我去吃饭了，吃完饭再睡一会儿。阿笨猫的生活太无聊了，我们得想个办法帮帮阿笨猫哥哥。对，让他和我们一样快乐。对对，只有这么办。对身体太不好了，大家都特别关心你，所以特意制定了一个计划，叫阿笨猫的快乐生活。哎呀，大家别闹了，让我睡。阿笨猫，你别睡了，快起来！起来！你们好好，我配合，我全力配合大家。太好了，我准备。阿笨猫，我来教你唱歌吧，它能使我快乐。唱歌有什么快乐的？你不试试，怎么知道不快乐呢？来。跟我一起做 Do Re Mi Fa Sol Do Re Mi Fa Sol。 哎呀，你要像我这样先坐下，然后把嘴巴张大啊啊 Do Re Mi Fa Sol。 Oh, I, 好好。 哎呀，我都觉得我自己唱得很难听，这可怎么办呀？阿笨猫，你快来看，这里有这么多美丽漂亮的花。花怎么了？每天我都会把花粉收集起来，然后做出香甜的蜂蜜。我要教你怎么采蜂蜜。真的吗？我最喜欢吃蜂蜜了，我要学会它。你看这么多的花，你知道哪朵的花粉多吗？不知道。凭我的经验，应该是这一朵。这朵花真香啊！阿笨猫，你快闻闻。不好玩，一点都不好玩，不给你采花粉了。可是你不想知道自己做的蜂蜜了吗？下次再说吧。阿笨猫，你为什么不盖一个小房子呢？晚上睡在房子里面又暖和又舒服，那感觉真是好极了。真的吗？那我就试一试吧。像我这样用几个树枝搭，是这样吗？阿笨猫，你太聪明了。好无聊啊。哎呀，我不想搭房子了，太无聊了，一点也不开心。蝴蝶妹妹、蜜蜂妹妹，你们来吧。阿笨猫，你和我一起学跳舞吧。是啊，阿笨猫哥哥，跳舞可好玩了。不行啊，跳舞好累，我不想学。你就来试试吧，蜜蜂妹妹和你一起跳。首先先站好，和我一起跳吧。向后迈一步，向左走，慢一点，着急，好向前。哎呀，蜜蜂妹妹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，我还是回去睡觉吧。我什么也不会，什么也不会有快乐。哎，真是拿他没办法。哎呀，要下雨了，我的蜂蜜罐子都在外面放着，要是下雨了就全毁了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我有办法，大家去小青蛙池塘里拿切大的荷叶，用荷叶遮雨，快！那边还有一个罐子，让我来。
行了。阿布猫，多亏了你。给阿布猫，这个蜂蜜送给你。你真棒。别这么说，我会不好意思的。大家看，阿布猫哥哥笑了。对啊，阿布猫，你难道找到你的快乐了吗？嗯，我的快乐就是帮助别人，这感觉真棒。真的吗？太好了，阿笨猫，你找到快乐了。我真为你开心。阿笨猫，那你以后打算做什么呢？嗯，我要做好多好多事。我要帮隔壁的小黄狗去看家，我还要帮后院的松鼠去摘松果，还有好多好多。总之，再也不要睡大觉了。阿笨猫哥哥和我们一样，找到了自己的快乐。太好了。